因为马哲伦原来姓麦，麦哲伦，航海的，打不好戏的。那么再次把掌声送给陈毅、马哲伦、徐韵哲、李青霞，感谢他们为我们精心排练的这出小品，非常感谢。那么当音乐遇上朗诵，总会碰撞出别样的火花。那让我们下面有请薛杰荣、于四维、周一凡、王恒、卢彪、冯林婉为我们带来精彩的乐队加朗诵，邀请他们。